肯塔基州，飞机师登机前被拘捕，涉及3人谋杀案。肯塔基州路易斯维尔国际机场星期六早上，一名飞机师因为涉嫌一宗3人谋杀案，在登机前被拘捕，乘客旅程受阻。涉事的51岁疑凶 Christian Richard Martin 是航空公司 PSA Airlines 的飞机师。PSA 是美国航空 American Airlines 的附属航空公司。Martin 被控在2015年肯塔基州一个小城市 Pembroke 的3人死亡案有关。他在路易斯维尔国际机场因为涉嫌谋杀、纵火、盗窃以及更改证据被肯塔基州执法当局拘捕。案情透露，2015年11月，第一名死者 Calvin Phillips 在 Pembroke 家中地库遭枪杀丧生，而他的太太以及邻居也发现在附近一架被烧焦的车内死亡。当时有媒体报道Calvin Phillips 是一宗和 Martin 有关的诉讼的潜在证人。命案发生后，死者的家属联合发声明称，3人遭到残酷对待，以致尸体很难辨认。Martin 是北卡罗来纳居民，现时被扣押在肯塔基州 Christian 县羁留中心等候审讯，暂时不准保释。美国航空发声明称，对于 Martin 被捕感到难过。他们表示，2018年入职的 Martin 是经过北京审查以及再度审核，并未发现他有刑事记录，而不符合入职商业飞机机师。拘捕事件发生后，美国航空已经将 Martin 暂时行政停工。天下卫视记者徐英报道。